哦，我下班路过，然后就是随口问问你在不在，没想到他们真的把你叫出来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我要讲的都在微信说了，你走吧。我请你吃饭，说了不吃，那你请我吃饭。你说什么？喝杯茶也可以。我为什么请你喝茶？昨天我提供场地让你们救人，你作为负责人，不应该感谢一下？我昨天等了一整天，连个道谢的电话也没有。我是不是得敲锣打鼓，给你送面锦旗？你要是想做也行，不然我这个好市民都白当了。你们怎么能这样？徐鑫，你这副样子，你众人知道吗？什么样的？行，你是祖宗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杨烨，站长，都看了。下次再把我电话给人，人家你微信你不通过就行了。哎，我错了，我错，站长，我错了，回来，我错了，站长，你回来。小饶，你醒了的话联系我，有急事儿。来啦，许沁，小饶，这么快就到啦？嗯，那个我家没多余的拖鞋了，直接进吧。没事儿，我不穿了。哇，你家真漂亮啊！这颜色我也喜欢。这我爸给我买的，说是离医院上班只有10分钟。你快坐。嗯。哎，不，你家这也太干净了。你想说没生活气息是吧？不是啊，你都不知道我家那东西堆的都没有地方坐，每次保洁阿姨过来都特别崩溃。看看啊，才这么一会儿，你从哪儿弄的呀？囤货你知道吗？这种化妆品、护肤品平时一定要多囤一点，不然临时用的时候去哪儿找？你看多好看！哎，多少钱？我转你。哎，这么说话我走了。这怎么？哎呀，快点儿，去哪儿挂？拿上东西。你别动，别睁眼。闭眼。你看你化了妆多好看呀！再给你补一点。你说你也是挺奇特的，都什么年代了，居然还有人不会化妆？我是外科医生，平时化妆不干净。你可以不上班的时候化呀。哎，你今天要去干什么呀？这么重视？
我去相亲。相亲？相亲好呀！我跟你说，真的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身边那些朋友要死要活，非要在一起的呀，都没有落得什么好下场，但是反而听父母安排相亲的，都在安安稳稳过日子。哎，是吗？对呀。那你父母会管你吗？管我？你说这方面呀？他们才不管我呢。早就跟他们说清楚了，我呢就只想开开心心的谈恋爱。只谈恋爱？那你不想跟你喜欢的人永远在一起啊？永远？我都不知道我会不会永远爱一个人，我还永远跟他在一起。我呢就只想享受生活，开心了我就恋爱，不开心了呢就拜拜。小一下上下吧。全是缺口。哎呀，别说话！你行不行啊，师哥？你这我没忍住。你来，我说呀。你看看这笔，别乱动。我说呀。你看看这笔，还是你不行啊。院长，你头发也长了，也该剪头了。院长，剪头啊！大头马上来这儿，下一个就是你。你可别，站长的头发那都是指导员剪的，哪用着你？你快拉倒。乡长，乡长，你千万别上吃哥的当，我反正不会找他剪第二次。啥意思啊？我人送外号托尼昂，手法嘎嘎的。看全是缺口。难为你了。啥意思？这么不信任我？师哥，你会不会去？哎呀，不说话，别讲了，这狗咬吕洞宾，真是。你要理发，我来吧。赵源，哎，赵源，你这技术，不去修剪草坪真可惜了。不，我真人送外号托尼昂啊。哎，不相信我。老样子，其实我想说抱歉，抱歉错过了好多年，好多年，依旧喜欢，喜欢着被你喜欢，看着你有些改变，不再是很久了。没有，我也刚到。咱们去哪儿？那边。多了期盼，期盼着你的期盼。我勇敢一点，你却没出现。回忆在空荡的房间，孤单的街边。你背影渐远，请我去这家吧，可以吗？在一座城
当一个人，绕一圈走过太远，在你面前，爱如初见。怎么样？想吃吗？回到了起点，还是我不饿回到那一天。你请我，那就我点了。你好，要一整份炸鸡，然后地瓜条，鲈鱼圈，香芋丸，再要2杯可乐。好嘞，椒盐还是辣椒粉？都要吧，他不吃辣。好，2位稍等。菜来喽！谢谢。客气。哎，2位慢用啊。很奇怪，怎么？味道还是和以前一样。很多店做久了，生意好了，味道和质量都会下降，但这家没有，还是和以前一样好吃。我觉得变味儿了，快10年了，怎么会不变味儿？我觉得没有变，或许是你自己口味变了。也对，我口味的确变了。以前喜欢吃的东西，现在不喜欢了。老板，来2份香芋丸。好嘞，同学你们坐。校服就没有变啊，还是和以前一样好看。吃东西少说话。能别磨蹭吗？徐七，这年纪不适合装可爱了，知道吗？怎么了？你也是，我在外面等你。全是套路。喂。喂，哥，你快来救救我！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在派出所，你快救救我！别告诉我爸妈。哪个派出所？福明派出所。好，你等着啊，我马上过来。怎么了？有急事儿？对，先走了。现在高峰期，我送你吧。
你好，小林。来了。导航到福明派出所。好的，将为您导航到福明派出所。别太担心了，翟淼是个学生，不会惹出什么事儿来。你不了解他，要么是碰着车了，要么就是跟人拌嘴打架了。他那性格得理不饶人，我怕他挨揍。不用你帮忙，也别费人情去打电话。翟淼现在在哪儿读书啊？严大。成绩这么好啊！我记得小时候他很贪玩，不爱读书的。但他聪明。为什么叹气？聪明的人容易发现捷径，获得成功。一来二去，就会对一些约定俗成的规矩失去敬畏之心。人走得顺了，一不小心就会越线。我发现，你还挺适合做个家长的。谢了，你先回去吧。我跟你一起吧，旁观者清，可能我跟他沟通还容易一点。怎么回事？又打架了？我没打架，他怎么来了呀？翟淼，你搞清楚没有？还耍性子？你是他哥吧？是。他闯什么祸了？卖假货，闹纠纷的人刚出去。怎么回事？我兼职被人骗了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不知道？还大学生呢，卖假货，受过高等教育又知法犯法啊？警察哥哥，我是真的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这些是假货呀。而且兼职的人那么多，为什么就只抓我一个人呀？我一个穷学生也没用过这些名牌，我怎么会知道它是真的假的呀？哥，你快帮我跟他们说说。说个屁！我以为你挨揍了，没想到你欠揍。翟淼，我告诉你，自己闯的祸，自己解决。我怎么解决呀？那你说，上头给你出货的人是谁？问过了，你妹妹啊，死活都不肯把上家供出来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上头给你出货的人是谁？我不知道。你还不认错是吧？通知学校吧。哥。好，哪个学校？宋烨，我跟他单独聊聊吧。聊什么呀？你看他那样子，不知悔改，就该好好教训。要真通知学校了，把他开除了怎么办？你舅舅舅妈那头你怎么交代？不好意思啊，警察同志，能不能给我点时间跟他单独聊聊？行，快点。谢谢啊，翟淼。有什么事说吧。刚才你哥说的话你都听到了，你哥有多正直，你心里清楚。他帮理不帮亲的。你要是再不把上家供出来，他真的会通知学校。这是我的事儿，用不着你来管。翟淼，没有那个资本就别横。你以为自己很了不起是吧？你那些小聪明算得了什么？
今天你犯的事儿小，或许你哥给你交个罚款就能把你救出来。要是哪天受害者烂了脸中了毒，叫你坐牢怎么办？不可能，这些我都亲自试过，不可能有你说的那些问题。那这么说，你是不想把上下供出来，还是想等风头过了继续做呢？我没有。你还狡辩？说实话，我一点都不关心你。今天要不是因为宋燕，我根本不会站在这跟你说话。你是个成年人了，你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任，别再给你哥添麻烦了。许沁，你怎么这么能装呢？你可真虚伪啊！我自己什么样我知道。要是你看不清自己的位置，你哥还说你聪明，我看你是蠢得一塌糊涂。你学校好，天资高，毕业之后前途无限，有大把的钱等你挣。你呢，该读书的时候不好好读书，被眼前的这点利益蒙蔽。你不是蠢是什么？你现在去把上下供出来，还来得及补救。我看你哥也没想把你往死路上逼。但你要是还不知错，你哥是下得去手的。去认错。他就是我的上家。小王，去查一下这个人。好。继续说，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们是在一个兼职群里面认识的。他一开始跟我套近乎，还给我介绍了很多兼职，也挺靠谱的，答应我的报酬都给我了。在1个月前，他说他朋友那里有一批被海关扣押的口红，问我有没有路子可以卖出去，还给我看了海关出具的各种单据。哦，对了，他还给我寄了10几个样品，我也怕是假的，就去专柜验了一下，确定了是真的之后，我才在附近的学校开始卖的。还有几个外地的学生，他们找我拿货，我一直赚他们30块钱。可我也没想到，他给我的样品是真的，发的货都是假的呀。这就是骗子惯用的手段，不下点鱼饵你怎么上钩啊？刚才为什么不把人供出来？我发现有问题的时候，给他们打电话了，他们说是仓库发错货了，我要是敢跟警察举报他们的话，就1分钱都不退给我了。一共卖了多少只？大概500只吧。500只，真够能耐的啊！一只赚30多，那赚的钱去哪儿了？我又继续囤货了。你怎么样？微信号注销了，现在要找人可能有点麻烦。明野同志，那现在该怎么办？第一，你妹妹卖的是假货，必须向买家全额退款，并处以销售产品3倍金额的罚款。这是罚款单，钱记得交到银行。好。第二，刚才全是你妹妹的一面之词，我们也不能肯定她说的是真是假，这得找到上家，证实她也是受害者，对售价之事概不知情，我们才能放她。否则，一是拘留，2是通报学校。哥，不能通报学校呀！学校要是知道的话，我毕业证都没了呀。现在知道急了。家里出点事儿，不急用。我过段时间还你。好，没事儿。我真觉得这方案做还可以，指命还真能成个事儿，是吧？当然得感谢孟总的大力支持。哟，瞅瞅，谁来电话？亲哥哥没这待遇吗？
哎，杏儿，想我了？想一想，哎，借我点钱。啊？等会儿啊！啊，你说，你在哪儿呢？民警同志，今天时间仓促，暂时只能凑到10万。我叫宋烨，是10里台消防救援站的站长。这是我的证件，你可以核实一下。你看能不能这样？我先带我妹妹回去，剩下的欠款3天之内一定补上。宋站长，这不仅仅是欠款的事情，这上家的情况还没有核实，按照规定，人必须留在所里继续审问。不过，通报学校的事情倒是可以缓一缓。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要拘就拘。我相信警察哥哥一定会主持公道，还我一个清白的。清白个屁！惹那么大祸，还清白？哥，麻烦你跟我妈说一声，我这2天在学校忙考试，住在学校里了，你让她别担心。行了，小林，把人带回去吧。跟我走吧。宋站长，这是继续盘问书，麻烦签个字。喂，你直接进来吧，在最里面的办公室。怎么把他也带来了？我们俩在一起能不叫他吗？清晨，你瞒着我，一个电话我就过来了，原来就是给他接的。我又没给你打电话。这没你的事儿了，你走吧。你跟他说话什么态度？跟你说话这态度。干什么？要在这打一架吗？哎，干嘛呢？这里是派出所，有什么事出去说。宋烨，你走吧。这钱算我借你的，行不行？你都已经找你朋友借过了，你3天哪能借到那么多钱呀？到时候翟淼他成年了，错就该承担。他怎么承担呀？宋烨，宋烨，他可以瞒着家里说在学校，可是他被关在这好几天上不了课，学校那边怎么解释？怎么解释啊？你说你就这么点钱还找我要，不怕你妈查你转账记录啊？我就不该找你。我也冤枉，谁让你割耳朵那么贱？你放心，他肯定不会告诉你妈。知道，但你也不能刷他的卡呀。那他非要塞给我，我能怎么办？哦，你是怕宋烨看到不高兴是吧？我说你这人，倒贴着给人家送钱，还怕他不高兴？不知道怎么说你。你别担心啊，他妹应该很快就出来。为什么？你哥那人脉多广，你不知道吗？他刚问了，正好好巧不巧碰到个熟人，办了个案子，跟宋烨他妹妹的重叠了，合上了。OK， 好。罚款交了。文总，好久不见。张队，打扰了。哪有的事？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市局经侦支队的王队。你好，你好。
他们已经查到了卖假货的上家，在金针啊，早就已经是挂了号的惯犯。走，我们去那边说。谢了。情况是这样的，这个上家呢叫李红利，我们跟了他已经小半年了。我们查到他的背后还有别人，所以没有着急收网。不过抓捕也快了。宋站长的妹妹呢，确实是被骗了，当然她也不知道那个是假货，毕竟还是学生嘛，没有什么社会经验。我看这样吧，张队，你们把人教育教育，就放了吧。行，这情况我们已经了解了。我下午还有个任务，我就先告辞了。来，王队，我说说。好，往那边走。小林，把人带过来吧。宋站长，既然经侦的王队已经出面说明了情况，你可以把人带走了。后续要是还有什么问题，还请配合调查。给你们添麻烦了。没事。哥，他们是不是孟家的人？走了，回家。哥，我不要你找他们帮忙，你让警察把我关起来吧，我不需要他们帮忙。你别闹了，钱我会3天之内还你。哥，走了。哥，你别回来。哎，别看了，他不会回头的。那个，咱要不找个地方喝下午茶去？今天周末你不回家，就跑出来跟他混在一块儿。怎么，你要学妈妈那样管我？哎，你们俩，我好歹过来一趟，找了人帮他解了燃眉之急，你不谢谢我？你是为了帮他吗？还是为了羞辱他？怎么，伤到他可怜的自尊了？孟叶晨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还想问你呢。如果你只是玩玩没关系，但如果你是认真的话，我劝你最好打住。这是我自己的事，不用你管。所以你打算怎么办？为了他跟家里闹，跟家里决裂？孟庆，你都多大了，怎么还做这种不切实际的梦？你先管好你自己再说吧。好了，倩儿，你不能跟你哥这么说话。你也是，这么大人了，不能成熟点吗？是他不成熟，你不成熟，你行了，是我不成熟，行了吧？你先下去吧，我跟倩儿有话说。快点儿。哥，对不起啊，我以后再也不犯浑了。以后我赚了钱，给你买保时捷婚车，给嫂子买包。以后婆家有什么好东西，我都往家搬，我都给你。翟淼，你心是有多大呀？还有心情琢磨这些呢？对不起啊。您的柠檬水，您的奶茶。哥，你是不是还喜欢着他？
你是不是喜欢他？不见面还好，真的，不见面还好。那见面了吗？见了就不想不见了。好吧，那我下次见到他客气点，也不下棋哄我。我谢谢你啊。哥，我确实很讨厌他，但是看到你这样，我心里也不好受。我能看得出来，他其实还是很在意你的。要不，你们就再谈一次？你不懂，快吃吧，快。我怎么不懂啊？不就是两家有恩怨吗？他们家觉得家庭条件差距大，确实很讨厌。不止你说的这些。我看你呀，就是一根筋。现在人追求的是什么呀？就是自由快乐，享受当下，喜欢就在一起。未来那么遥远，结不结婚先别管，先谈恋爱呗。走到哪儿算哪儿，能谈就谈，不能谈就分，也好过你们现在这样，遥遥无期，咫尺天涯。至少享受过在一起的时光。再说了，你们俩再谈一次，你要是发现他的真实面目，就不喜欢他了，就放下了，这多好。你哪来那么多歪理啊？我这可不是歪理，谁说谈恋爱就一定得善终了？哥，你明明长了一张可以谈无数次恋爱的脸，却偏偏拥有一颗从一而终的心。赶紧闭嘴吧啊！快吃。你来真的？什么？还装？我问宋燕。我也是服你了。看开一点行不行？人生还有大把的享乐时光，干嘛呀？我倒真希望自己像你那样。那你说说，宋燕这小子到底有什么地方值得你喜欢？我不知道。那就是很喜欢了。你也要反对？你说这话就不够意思了吧？你俩之前谈恋爱，我什么时候反对过？但现在，我必须得给你分析分析。我问你啊，要是你妈坚决反对到底，就是觉得她父母不好，家庭不好，就是让你找门当户对的，你怎么办？有些东西啊，平时看不见，一旦谈婚论嫁，这就是一道坎儿。你也别怪你妈，她比你看得清。爱情一闪而过，现实才是愚公都移不动的山。可我只有看见他的时候，我才觉得自己是活着的。哎，你可愁死我了。话说回来，宋燕她也跟你一样，她也这么想吗？刚才在派出所，宋燕那样你也看到了。你妈你哥看不上她，她自己一直都知道吧？今天又被你哥直接打脸。她那么骄傲一人，这心里能毫无芥蒂？她要是能放下自尊跟你在一起，我觉得这人更靠不住。听哥一句劝，你俩不合适，真的。